打地就要挑最硬的地，省得你们老说我专干软地。现在正在旋耕的是一台40马力顶配的履带旋耕机，这台搭配40马力长柴悍马发动机，192高配变速箱，40节黑衣履带，旋耕深度25到30公分，每小时工作效率2到3亩。履带机的优点就是抓地力强、劲儿大，专干硬地，同时平稳性高、通过性强，所以履带机更加适合山区、丘陵、大棚、果园等各种中小型复杂地块的作业。